我在店里啊！太好了，帮我个忙。啊、怎么了？起望了，啊、我十点半有课，你能不能帮我去一教学楼的四教室点个到呀？啊，我跟你不像。没事儿，这是大课，王教授也不认识我。要是被发现，不太好吧？我问了好几个了，都过不去。哎，曾姐姐，求求你了，王教授的课我再缺勤，这课就要挂了嗯。嗯。嗯 好久没回来教室了，同学，今天是口腔修复学。 嗯，嗯对，嗯学习，嗯努力，奥利给！现在的孩子都这么乖，上课都不看杂志啊！哎，景初，怎么是他、啊？完了完了，大事不妙。安静一下，你们的王教授突发冠心病住院了。 期末考前的课都由我来上。这个王教授难道就是王主任？现在开始点名。王瑞凯，到。张德全。你怎么又跑来栽的？这可是艾老师的课哎。陈瑞鑫。一看你就没上过艾老师的课。我的专业课和他的课撞时间了，烦死了。那你太幸运了，他可是能把选修课上成主课的老师。他的口腔修复学上学期挂了一半的人呢。是不是，你俩能小声点？你看。 这个同学本来还打算上楼看杂志的，现在连话都不敢说了。<laughs> 完了完了、哎！爱情初不是认识豆豆吗？<到>怎么办、啊？老如到豆豆豆豆。豆豆、哎哎、<到>豆豆同学，请起立。 上课不能戴帽子，你不知道纪律吗？摘了。还有一个。哎，老师，我好像走错教室了，对不起，啊，对，对不起啊对！对啊、你们好好上课，好好上课。豆豆同学。 他叫我什么、啊？你说话好像有点漏风。是刚拔完牙吗？他脸红，这又犯了？是吗？我我，那肯定是那个帮我拔牙的医生有问题。我的问题？姑娘，你很理直气壮吗？有可能。所以认真听课，以后当一个靠谱的大夫。什么意思啊？他明知道我不是豆豆。我当然知道你不是豆豆。回去吧。完了，逃不掉。了。想溜？那么容易的吗？难道你要在这里上课吗？ 来吧，我们继续点名。和面部发生缺损时，口腔器官的特有结构发生变化，共鸣腔遭到破坏，发生变，随之改变，使原有清晰可辨的声音变得模糊不清，甚至无法理解，会让患者的心理造成很大的影响。你给我的心理也造成了很大的影响。 针对口裂比较小的患者，我们一般会采用分段印模法和二次印模法，还有裂缝托盘印模法。这个是针对一些张口受限的患者。 豆豆同学，点完名就要跑吗？我就是想上个厕所。上我的课，不论什么原因，都不能中途出去。回去坐好。哎，景叔，你是魔鬼吗？豆豆同学，请记好笔记。 下课我检查，我们继续。取膜前的有一点准备，先要调整好体位，选择托盘。上颌托盘的宽度应该比上颌牙槽嵴宽两到三毫米。你们可真是很亲呀。应该离开黏膜皱壁约两毫米左右。上颌牙槽嵴、黏膜皱壁，这都什么玩意儿？嗯、哦，我一个文三的人，怎么还要受这个罪？ 放学了啊！我快点，我快点。行行，你去吧，去去。写写完了。可以了。你明明知道我不是豆豆，为什么还要把我按在这儿？你明明知道你不是豆豆，为什么还要替他点名？ 你又不是没上过学，像这种帮忙点名的事情，不都是常规操作吗？至少我上学的时候没有这么操作过。你觉得你帮他点名是在帮他，但其实是对他不负责。也也没你说的那么夸张吧？学医如果专业不过硬的话，影响的是患者的健康甚至生命。好吧，这件事情是我欠缺考虑了。把笔记回去给他，让他自学。 下节课我要提问他，笔记我,我可以转交给他，但是这话你自己说。为什么？明知故问是吧？你不觉得这件事情是你应该做的吗？应该吃药了。吃什么药啊？啊？你骂我？啊？完压之后三小时，甲硝唑一片，饭后再一片利菌沙，这两种药都是一天三次，饭后服用。最近少说话。 吃的尽量清淡一些。 不就是那个提豆豆点名的患者吗？为什么要看口腔的书？这本他也看过，这本也有的，这算是到此一游。

你夸张了啊！我记得只有两次，啊、上一次是十二月三十一号，那不一样啊，那不还是差一天啊？那还是三次。曹力，快看，帅哥怎么穿什么都那么好看、啊？哼、嗯，看多了就那样。你这么幸运，我怎么只看过两三次、啊？ 还不要留！还有什么照片？哎，你看他的鼻子这么高、哦，看他的嘴突突突的，手、哦、手。嗯，我为什么要看他？怎么长的呀？跟漫画里的人一样。大花痴。太帅了，头高、哎。差不多得了，哎，你别打扰我。 不要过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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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，请问一下。请问？请你别问。 看什么看？僧侣<礼>。哼、嗯，我不是。这里有亚历山大教质技术吗、嗯？好像有，我们图书馆有 app，你可以去搜一下。我查过了，有是有，可是没有具体的书架号。哦，那我帮你找找吧。不应该啊，这这这,这不是我拍的，这是我同事拍你，不是那。 是我这个手机、徕卡相机拍出来拍的好看，所以把你拍，不是，没，反正不是我拍的。拍就拍了，说那么多话，牙齿会更疼的。你不打算帮我找书了吗？这本书找到了，现在放在 A 零三，你去找一下。谢谢。 我零食到的全是好吃的，麻辣牛肉。哇塞，哎，那你我这……如果要是不是我这两天牙疼，我现在马上开包。不可以。什么？这个、这个、这个都不行，太辣了。你、你、你,你，你们俩认识啊？这个也不行，太难嚼了。那是我还有什么能吃的？ 这个可以，赖老师，你会有点小题大做了？哎。谁啊？疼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疼了。因为你牙龈发炎了，如果再不注意饮食习惯的话，这周末就不用来摘牙套了，直接做牙龈切割术吧。哎，我不疼，我不疼。按时吃药，饮食要注意清淡。如果实在太疼了，可以拿冰敷一下。嗯，我去给你买可乐冰敷一下。 哎，等等等等会儿怪麻烦的？算了，我忍忍就好。嗯嗯、看来这本你还没有打卡过。什什么什么打不打卡？ 好苦啊！穿完这个衫啊，嗯，果然手机拍照好。Love p 白老师，这是给你买的奶茶波波冰。呦、呃、不好意思，我平时不喝这些。哎呦，给特意给你买的，你就拿着嘛。哎呀，你多喝点啊。 可以吃，但吃完之后记得刷牙。给。嗯，给你冰敷的。那我可以喝吗？可以啊，但你喝完之后就没得冰敷了，自己选。 不对啊，这个要排很长的队的，他会给我排队？肯定是捡的，什么捡的？个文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疼。艾老师，周文呢？周文家里面有事，请假。 那你今天一个人粘？对啊，怎么了？我听众人说你丫头很麻烦的，胶水特别容易干，需要两个人配合来着。我一个人就可以。开始吧，张嘴。 你这样，我粘的时候会把胶弄到你嘴上的。放松一点，你这样的话我看不到你两边的牙。要不放首歌听，放松一下。你有什么想听的吗？哦，好，啊，那我想听莫文蔚的歌。没有。那那周杰伦的《等你下课》总有吧？也没有。艾老师，你都不听网易云的吗？ 那是什么？算了算了算了，你有什么歌就放什么歌吧。好。艾、哎、老师，这是什么歌呀、啊？是一个动漫的主题曲。哦、嗯。这样吧，你放松。 我一边给你讲这个动漫故事，一边帮你扎牙套。嗯，张嘴。啊。故事发生在二零四六年。为了防止破坏宇宙的外星人，宇宙保卫军开始在各地选人。女主角美嘉子入选，开始了辗转整个宇宙的训练。一直暗恋美嘉子的男主角小生。 经常会收到美嘉子的问候，但随着距离越来越远，短信发送的时间也就越来越长，有时甚至要一两年的时间。八年之后，一直追随美嘉子的小生，终于也成了一名宇宙军，但他却突然得知，八年前美嘉子所在的宇宙军已经全军覆没。 这时，小生突然间收到了短信，是八年前美嘉子发来的短信。短信里说：“二十四岁的小生你好，我是十五岁的美嘉子。其实，我一直喜欢。” 站好了，你可以休息一下了。啊？哦，好快啊！我讲的是不是很无聊？嗯，没有。这故事还挺美的。下雨了。 你是不是没有带伞啊？啊，没有啊。哎、啊，老师，你不会是又想借我伞吧？我今天也没有带。你家在哪儿啊？我开车送你回去吧。你不用啦，我们不是不顺路吗？你不是想送我回家吧？这倒不必啊。想多了，我们又不顺路。对了。 网易云音乐是什么呀？手机拿来，我给你下一个。嗯。那下好了。谢谢。艾老师，再见。啊，那。